次你们说我的巧克力鸟笼没刷油，其实是忘了哈。今天我就不信邪了，挑着我们的幸运色，来选一袋野生的巧克力。这袋品质不错，就你啦！直接装在裱盒袋里头，给水融化。改气球刷油是最重要的一步，这一套操作简直是行云流水，有没有？然后给它放在这个杯杯上，才好放冰箱。放不上去。就是重新再煮过吗？这次我们好省点饭哦 ，nice 啊！把它扣在冰箱头。趁现在我们来画个其他的款式。这个比刚才那个好看多了。慢。为了以防万一，我还做了个双层的，千万不要翻车，千万不要翻车，千万。差不多冻好啦，简直是刻的奇迹。哟，刷油大法好。终于做好了一个，这个它和杯子粘在一起了。我们试一下，慢慢给它盖出来。哦好。接下来是这个我画的最久的，完美，简直完美。既然是鸟笼，我要给它刷点金粉，来嘛。这两个你喜欢的？上次我不是给朋友做了个求婚戒指盒吗？我另一个朋友看见了，结果他让我做个手链盒子送给女朋友，就很离谱。这个小姐姐一定喜欢，交给我吧，没问题。这次买了这么多方糖，哇，好香啊！来尝呀，大白兔奶糖的感觉。先抠一坨，抓个颜色。这方糖哪哪都好，都是有点费手，差不多了。先来把盒子的几个面都做出来哈，不要慌哈，这个过程我已经熟能生巧了。盒子要做双层的才有质感，我们再做一个颜色给它包在外头。形状切的差不多了，围起来，多余的给它切掉，上下两层的盖子就给它做好了，刷个方糖胶水，组装起来，有点软要干一下，这会儿得做个成熟稳重点的风格。终于做好了，兄弟，东西做好了，记得请我吃自助餐哈，感谢你，好快乐。